轻松识字，春联。爷爷，过年好。哎，过年好。爷爷，爷爷，你要做什么？我要贴春联啊。为什么要贴春联啊？过年的时候，家家户户都会在大门上贴上春联，表达大家对美好生活的祝福啊。爷爷，那我们赶快贴春联吧。哎，好的好的，来，我们一起贴春联吧，帮爷爷拿着啊。好，你看这边对齐。好嘞，这幅春联分为上联和下联。上联是春风暖大地，这幅上联的意思是春风吹暖了大地。下联是冬雪庆丰年，这下联的意思呢，就是冬天下起白雪来庆祝丰收的一年。我明白了。嘿嘿，过年喽！我给大家拜年来了，新年好！悠悠龙，新年好，新年好！新年好！你看爷爷贴的春联，哇，春风暖大地，冬雪庆丰年。好。我发现一个小秘密，春联的上联和下联，他们的字数是一样的呀。悠悠龙真聪明。又发现一个秘密，春联的上联和下联的内容是一一对应的。啊，一一对应。你看，上联的春风对应着下联的冬雪，上联的暖大地对应着下联的庆丰年。这回我明白了，春联就是互相对应的。谢谢悠悠龙。不用谢。春联春联真有趣，要有上联和下联。新年快乐，万事。